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养金钱树的过程中，施肥很重要。长时间不施肥，金钱树长得就很单薄瘦弱，叶片容易发黄，盆土很贫瘠。今天我就来给大家分享，养金钱树盆里放点它，根状叶绿，肥料都省了。它其实就是鸡蛋壳，鸡蛋壳在家里非常常见，平时不要扔掉它，因为拿来养金钱树非常不错。用鸡蛋壳做肥料需要简单的处理一下。首先，每次吃的鸡蛋壳全部收集起来，然后简单的给它清洗一下，再放在太阳底下吹一下，暴晒一下，晒干之后可以捏碎，也可以用一个瓶子直接压碎。在给金钱树配土的时候，把鸡蛋壳粉末加到养金钱树的土里面，因为它是天然的有机肥，蛋壳里面含有钙和蛋白质、植物需要的微量元素等等。鸡蛋壳和土壤混合在一起，然后用来养金钱树，土壤不容易板结，又特别有肥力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、收藏，我们下期再见。